好了，各位学员这边看一下啊。那么这节课我们讲解什么内容呢？这节课主要跟大家去讲解一下关于这个滴管工具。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啊，在左边工具箱这边的话，有个关于这个颜色的滴管工具。单击之后呢，这边有一个颜色滴管和这个属性滴管啊，颜色滴管和属性滴管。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啊，滴管工具，那么它这个的话，它主要是干嘛的？那么首先我们看一下，在这个当中的话，有第一个叫做这个选择颜色和这个应用颜色啊。选择颜色当中的话，我们可以在这里面的话，可以去选择某些颜色。当然，我们现在主要是它主要是白色的，所以说我们滴管工具的话，显示的 RGB 的话都是为255，也就是颜色为这个0的，CMYK 0颜色为0，就是它都是属于这个白色的啊。在这个当中的话，我们需要一个对象，那么在这边的话，我把一个东西给它拖出来啊，一个素材，单击确定一下啊，选择一个素材进来，这里面有素材是吧？然后的话，我们去画一个对象，画一个圆啊。选择滴管工具之后的话，首先第一个它是什么？它是这个颜色选择的。选择当中的话，第一个叫做这个像素的1×1、2×2的，还有5×5的。我们去选择一种颜色，你显示到哪一个上面，它会显示当前这个颜色。单击吸取。一旦吸取之后，你单击之后的话，你的鼠标会变成这样的图形，就是变成这个应用颜色。应用颜色就像一个颜料桶一样的，你拖动了某个图形上面去，单击就会填充这个颜色，就是我们所选择的样的颜色啊。这边还有一个添加的色板当中，可以把当前颜色添加到色板当中啊。然后的话，我们选择这个，再选择这个颜色选择，在颜色选择当中，一般来说呢，它是选择一些颜色的是吧？还有一个什么呢？一般来说，我们如果是颜色选择的话，只能在我们这个绘图窗口之内去选择一些颜色。比如说你要设计某些东西了，对吧？我选择颜色的话，只能选择我们范围之内的。但是这边有个东西叫做从桌面当中选择，这个的话层次的话范围和就不一样了。单击这个之后的话，我们的滴管可以在软件之外的范围当中进行选择某种颜色。比如说我吸取现在某种颜色，单击。颜料桶里面进行单击，那么现在我们吸取掉的就是这种颜色。比如我再吸取一下我们软件的图标的颜色，单击，我在这个里面单击，那么这就是另外一种含义了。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大家注意看一下，关于这一个颜色滴管啊，颜色滴管工具的一些使用和填充方法。那么这边的话，各位学员去做一下。还有关于什么呢？还有关于在这边的话，我们有一个工具叫做这个属性滴管。那么属性和填充，也就是说这个选择对象属性和应用对象属性，那么在这个里面的话是不一样的啊。它吸取的是什么？它吸取的话不仅仅单纯的是这个颜色。所以我们看一下这3个当中，第一个属性可以我们吸取对象的轮廓，那么就像吸星大法一样的啊，吸取对象轮廓，吸取对象的填充，吸取文本，文本就是我们输入的一些文字。那么还有吸取什么？比如对象大小有多大，我也可以吸取；对象有没有旋转，我们也可以吸取；对象的位置，我们也可以吸取。还有关于等等的一些效果啊。那么首先的话，在这边我们来看一下属性当中，比如说单纯的一个填充色，我吸取其中的一个填充色，然后这样单击，那么这是单纯的一个填充色，是吧？好了，那么接下来如果说我在吸取不仅仅是填充色了，还有轮廓，我确定一下。然后我吸取一下这个里面的，填充一下啊，吸取这个圆点填充一下，那么填充色了。那么轮廓，什么叫轮廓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来吸取这个轮廓的话，一般来说不是指这个轮廓，这个轮廓它是吸取不了的啊。我们来看一个轮廓，比如说我们把当年这个对象的话，给它来一个轮廓吧，给它来一个轮廓。把它转为曲线，轮廓当中给它来一个样式，点线样式，对吧？好了，这个整个图章给它取消群组一下，这个花朵是一个图形是吧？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这个圆形，我用这个当前这个属性滴管啊，用属性滴管的话，我们选择这2个轮廓和填充是吧？没有文本嘛，单击一下啊，然后填充到这个上面去，你会发现。这个上面也有什么？既有填充也有轮廓，对吧？既有填充也有轮廓了，这是吸取什么？就是这2个东西啊。那么还有吸取大小的，
那么所谓的大小是什么呢？我们勾选大小，确定一下。勾选大小之后的话，我们再吸取一下，吸取一个对象的大小，然后的话单击填充，那么和对象的话一样大小，对吧？这是关于这个大小的。还有关于旋转，旋转的话就不一样。如果说一个对象的话，它是经过一个旋转的啊，我们再画一个图形，再给它来一个吸一下，填充一下，那么它也会旋转，对吧？它也是变形之后的话旋转，因为这个的话我们有属性啊，这个图形的话我们刚刚经过了我们这个填充，然后旋转变形再旋转，所以说这个属性在里面，所以说我们吸取的时候把它属性也吸过来了啊。变换当中还有关于位置，位置一勾选的话，我们再去吸一下啊，再去位置勾选，吸一下填充，那么它也到了这个位置了。它就不一样，是吧？那么当然这个里面的话还有更多别的，透视点啊、封套混合啊、立体化呀、透镜啊、图光精确剪裁、阴影啊、变换啊这些东西的话，是针对于后期当中课程的话给大家去讲解到的。这边的话我给大家去演示几个，比如说立体化啊，我们选择一个图形出来，我们选择我们这边的交互式工具当中一个立体化工具，给它拿出一个立体化效果。给它来一个递减颜色，更换一下，这个里面是给它一个灰色的，这个里面给它红色的，对吧？递减颜色，这个是立体效果啊。立体效果有的时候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啊，选择我们这边的一个属性滴管，轮廓填充也要啊，变换的话大小这些东西的话就不要了，我只要勾选立体化，确定一下。然后我吸取这个侧面，就立体化侧面，然后单击它，那么现在它也有了什么颜色立体就侧面的一些递减颜色也有了，这就是基因复制基因复制的一些效果。打比方说在这边我们再来看一下，如果说我在吸取，我再去这样属性当中的话，这个东西我不要了，立体化，这些东西都是一样的啊，确定一下，大小位置。对，我去这个去吸取一下，吸取这个小色的小圆那么大家注意看啊，单击你看单击，那么这样的话等等之后的话，你们会发现这些图形的话都会聚集到一个地方去这些图形的话都会聚集到一个地方去，到哪里？选择挑选工具，大家看一下，这东西都哪里去了？到这边这边一个图形，这边一个图形，这边一个图形，这边还有一个图形，这边还有一个图形，大家有没有看到啊？我们等等这些图形的话都到了这些地方去了，而且是大小也是一样的，位置也是一样的，全部被它进行这个吸过来，对吧？全部被它吸过来了。那么这个的话就是我们应用的什么？就是关于这个属性滴管，就是吸取对象属性的。你有啥属性的话，我都给你这个复制过来并且这个我能运用到另外一个运用到另外一个里面去，这是属性滴管。那么希望大家的话能够去好好运用它把这个东西赠送给你们大家的话去好好的去运用这个属性。第一个是颜色滴管的一个效果，第二个是关于这个属性滴管当中的一个效果，这两个效果的话，大家的话这个多去尝试一下好了，接下来这个讲完这个之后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也就是说在 CDR 软件当中的话，我们默认的颜色，默认状态下绘制的图形没有填充颜色，只有黑色轮廓，对吧？也就是说默认的我们去绘制一个图形的话，它是没有填充颜色，只有轮廓的，是吧？而默认状态之下输入的段落文本都会填充黑色，你选择文本工具，单击单击的话我们输入一个随便什么，那么它都会有颜色，但是没有轮廓的，对吧？都是黑色的。那所以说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我们可以设置打个比方跟大家去说一下，选择挑选工具挑选工具，在绘图窗口的空白处单击，就是不要选择任何一个对象，现在选中了单击空白处，就是不选中任何一个对象，属性栏是我们这个纸张的一个大小然后的话按住键盘上的 Shift 键加 F11 Shift 加 F11 键，Shift 加 F11 键，这是快捷键，
更改文档默认值的对话框。那么在对话框当中的话，这个勾选对应的框框之后的话，就可以在工作区创建内容对象，由艺术笔、美术字、标注、尺寸、图形、段落文本这几个东西。那么这个对话框当中选择需要应用新默认颜色的一些选项啊，单击确定。比如说图形，单击确定啊，你可以选择默认颜色的一些选项，默认的一些图形颜色。当然这个里面是进行更改的啊，我这边的话就不再更改啊。这是进行一个整体更改的。当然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个怎么更改呢？比如说我在选择矩形的时候的话，我就鼠标左键单击一个绿色啊，等一下我单击空白处啊，选择一个矩形时我先单击绿色，会弹出一个对话框，他问我你将更改在当前文档中创建对象的默认对象，确定，那么我画出来就有颜色，我选矩形画出来也有颜色，我画这个也有颜色，因为我们更改了默认值。如果说你需要取消默认值怎么办呢？取消默认值可以在这个里面直接挑选工具的话，鼠标左键单击空白处，单击这个叉叉部分啊，鼠标左键单击叉叉部分，那么就是让我们这个颜色没有，单击确定一下，那么你再去画图形的话，它就内部是没有颜色的，对吧？好了。那么以上内容的话跟大家去讲解过后的话，然后接下来我要这个涉及到咱们今天的一个作业了啊。那么在这边的话，我把这几个图的话给大家的话移动过来。作业的话跟大家说一下这3个作业怎么做啊。第一个作业把它取消群组啊，这个里面的话属于一个这个矢量图，但是的话我希望大家的话能够去怎么样呢？能够去不要去照抄啊。第一个是什么呢？关于这个花卉的一个，就是画了一些图片。那么希望各位呢，这个在左边是关于一些轮廓，自然的轮廓，用填充啊，用一些这个颜色填充，把这些图形的颜色给它填充上去，组成一个图形啊。这是因为比较多，希望大家的话去练习一下啊，这是其中一个作业啊。然后第二个作业是什么呢？大家看一下，这边的话有一本书，需要群组一下，这是一本书是吧？爱心书是吧？这个的话是什么呢？这个的话它是一棵爱心树，那么呢对各个对象的话应用这个渐变填充和均匀填充，你对它重新给它设定颜色，均匀填充还有这个渐变填充啊，重新对它进行设定，明白吗？啊，重新对它给设定。然后呢，这个第三个是什么呢？第三个关于这个取消群组一下，是关于这个青椒的。来看一下这一块，你们可以把它拆分下来。青椒是哪一块？看了家里返回一下。也就是说，对于这个青椒的部分的话，你们看一下，比如说我单击网状工具，它就是这样的，密密麻麻的。按照这个里面去把左边的青椒做成这样的一个效果。左边的话只有轮廓啊。你们把左边的青椒做成这样的效果。那么在这课程当中的话，一共有3个作业，那么希望大家的话去完成。当然这个素材的话，我会这个放到这个视频课程当中啊给大家。好了，这边的话就讲到这边，希望大家的话努力去完成今天的一个作业。